5点多赶上了。江婉月，我爱你。哎，开玩笑呢，怎么赶紧干活呢？帮我彩排预演呢。哎呀妈！我说吓我一跳，你这整。没开玩笑，我戒指都准备好了。嫁给我吧，江婉月。还说不是彩排，戒指都他妈我的。不是兄弟，我操！不是咱俩买一样的，我买同款。不是，来，出来了。不是你干啥呀，哥们儿？哎，不是，给点面子，给个面子。你要他妈什么面子呀？不是，那你等会儿我呗，我说句话我就跟走。别吓着我媳妇儿。你他妈出来来，快点！出来！哎，哥们儿，给点面子，求你了。快点啊！我願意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，唔使理人哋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睇人面色。